盏悬挂在马来西亚吉隆坡天后宫的红灯笼，喜气洋洋，为农历新年增添喜庆。鱼两万盏红灯笼从天后宫的三角为起点，延续至天后宫内部，再扩展至后山发展区。天后宫的每一个角落都能看见红彤彤的灯笼。恭祝大家新春快乐，阖家团圆。